玉堂，我们该走了，喝醉了。我没醉。严大哥，我们继续喝。来呀！你看清楚我是谁？你喝醉了，我带你回家。我都说我没喝醉。你看，我还能喝。Taxi。猫鼠工作室出品，全一期改编现代耽美广播剧《猫鼠之不作不死》，欢迎收听。娘的，昨晚那猫嗑药了，这么折腾小爷，疼死人了。算那混蛋还有点良心，知道给爷上药。那个臭猫，到底有多饥渴啊？哼，床上功夫那么差，还好意思一直压着爷？喂，玉堂，睡醒了吗？臭猫，你还有脸打电话呀？有什么没脸的？昨晚的错又不在我，是哪个不听话的家伙在外面喝的连男朋友都不认识了，还拉着我说什么严大哥再喝2杯。那小爷不是喝多了吗？你有必要那么小心眼的折腾爷吗？我这不是让你长长记性吗？腰还疼的话，我回去给你按摩。你滚犊子！小爷我用不着。回来你就给我睡客厅，不对，去厕所。哼，不行，睡厕所也太便宜他了，一定要反攻，一夜做他7次。哼，让他也体会体会小爷我成天腰酸背痛的感觉。谁呀？一大早的。来了，等一下。凯德，你怎么来了？今天早上听展先生说你身体不舒服，大家都很担心，所以叫我带东西来看看你。怎么样，小伙子？不能喝酒就不要逞强，这下难受了吧？还不是展昭那混蛋趁人之危，把小爷我害成这样。这点酒还是不能把小爷我怎么样的。哎，你们放心，我明天就回去工作了。那真是太好了。今天你在家要做点什么呢？我也不知道。你和展先生刚来美国没多久，总是要习惯我们的国家。你可以上网看看新鲜事物。这个建议不错。看到你没事，我也该回去交差了。你今天就在家里好好上网吧。我先走了。好的，明天见，凯德。看什么好呢？少年恶作剧装死，将好友吓哭崩溃哭泣。这个，这个好像还挺有趣的。这要死啊这！不过如果是展昭的话，他崩溃的样子应该还挺有趣的。喂，四哥吗？哟，老五，你不和你新婚的那只猫腻了？怎么有时间给我这个做四哥的打电话了？腻歪你妹！四哥，我有个事儿要你帮我。
老五啊，你没受啥刺激吧？怎么想不开作死了？什么作死不作死的？我就不兴耍弄耍弄那猫啊！四哥，你别说没用的，我让你办的事儿，你能不能办？成，我办还不成吗？那好，明天下午不见不散。我说玉堂，你想好怎么做了吗？简单点，越简单越好，就是把屋子弄成入室抢劫杀人的现场就可以。那伤口呢？刀伤吧，刀伤看上去显得比较惨。血浆什么的，我给你用东西了。东西啊，好脏！要想逼真一点，还嫌什么脏不脏的？被刀砍伤绝对会流血的。那番茄汁跟红墨水都是可以马上看出来的。要是被他看出来了，你还玩什么？行，就按你说的做。哎，行了，老五，妆我给你画好了，现场我也给你布置好了，接下来就是你自己的事情了。你呀，自求多福吧。谢谢四哥。哎，还别说，画的还真是那么一回事儿。不愧是特效化妆师。玉堂，有什么事儿吗？展昭，咱们今晚吃什么？我饿了。你有什么想吃的菜吗？我等一下去超市买回来给你做。哎呀，那多麻烦，要不我们出去吃吧？好啊，那玉堂，怎么了？Lisa，我有急事，现在必须得走。有人来找我，就让他明天再过来。玉堂，血！终于玉堂，你别吓我，你快醒醒啊，玉堂！臭猫，咬那么大力，差点就发出声音了。你想累死你白爷爷啊！没有呼吸，这怎么可能？刚刚明明……这猫怎么走了？这不是设定啊！怎么不按剧本走啊？哎，喂！果然，白玉堂，你这个作死的小坏蛋，看我怎么收拾你！玉堂，你知道吗？我真的很爱你。这死猫想干嘛？这我摸来摸去的。爱到不离不弃，生死相依。要不要那么肉麻呀？就算你死了，我也要把你留在我身边，做成标本抱在怀里。做成标本？臭猫，你疯了！白爷爷又不是蝴蝶，你平时鬼畜就鬼畜吧，什么时候又病娇了？玉堂，其实从你去大闹丁家的婚宴抢新郎后，丁家兄弟没生你气。那天遇见的时候，丁兆兰还送给我好几箱情趣用品，祝福咱们幸福美满呢。你妹的丁兆兰！白爷爷和你什么仇什么怨？你这么坑我，小心我打死你啊！那些东西里，我最喜欢的就是镶钻的银色乳环。丁兆兰特别有心的找人在那乳环上刻了“展昭挚爱”这4个字，你戴上一定很漂亮。臭猫，你要死啊你！怎么，不装了？臭猫，你什么时候看出来的？化妆的技术很不错，屋子布置的也很像入室抢劫杀人，只不过我从来没见过谁家尸体的心跳的跟揣着只小兔子似的。那你丫的不早说，玩谁呢你？你怪我呀，我也是被你吓了一跳好吗？你知道刚刚看到你满身是血躺在那儿，我有多害怕吗？那个，我就是……你知道我知道你是装的后想干什么吗？哼，无非就是狠狠的揍我一顿，再猥琐点儿，说不定就会打屁股了。臭猫，你想干嘛？
做刚刚想做的事儿。什么事啊？捡尸。喂，哎呦，我这一身血，你不嫌脏啊？自己进去洗干净。哼，看你怎么办。你不开门是吧？行，我有钥匙，你就在里面等着。臭猫，你给白爷爷我吃的什么？耗子药。臭老鼠，以后别淘气了，好不好？哼，臭猫，你做梦是吧你？别怪我了。啊！别，我别挠，我服不服？不服。真嘴硬。好了，玉堂，起来擦下身子，水凉了，回卧室去。我说了要教训你，怎么可能就这样放过你？怎么，你想看看丁兆兰送的东西吗？臭猫，你看，你个变态！你要是敢对小爷我用那东西，我咬死你！放开！不要，会死的。徐堂，詹姆只是身体力行的教你一个道理：人呐，不作不死。就是喜欢傲娇任性，爱念到你不行，偶尔有点淘气嚣张无理，是想让你注意。感觉最有趣的一件事情，就是去惹你生气，大着胆子撂倒飞去，对你不用讲理。黑色睫毛常常盖不住你眼里的爱意，微笑总是带着暖暖的情意。惹是生非，那是因为爱呀，小野中意你，和你翻来覆去，不只是巫山云雨。想着你，看着你，牵着你，抱着你，用口心说句我爱你，但是不要告诉你，想吓你，气哭你，别扭的闹脾气，就是因为我爱你，不是无理取闹的故意闹你心。我的前世今生，统统是你万分的肯定，爱的感觉绝对不会出错的。是不是来点恶作剧，趁机依偎你怀里，所以蹭来蹭去，直到蹭得我开心。想着你，看着你，牵着你，抱着你，用口心说句我爱你，但是不要告诉你，想吓你，气哭你，别扭的闹脾气，就是因为我爱你，不是无理取闹的故意。想着你，看着你，拉着你，抱着你，用口心说句我爱你，但是不要告诉你，想吓你，气哭你，别扭的闹脾气，就是因为我爱你，不是无理取闹的故意。对不起，喜欢你，我爱你。